欢迎来到阿里厨房，今天咱们来做干锅大虾。买回来的虾先不着急处理，等处理完配菜，回头再来收拾它。配菜的选择其实是很宽泛的，比较经典的就是莲藕和土豆了。芹菜、玉米、豆干、年糕的都行。莲藕切厚片，土豆切粗条，有波浪刀就切成狼牙棒，好看又好吃。都扔进水里，洗掉刀口上的游离淀粉，控干水备用。回过头来，最后再来处理这些虾。这虾做好了是连壳一起吃的，所以要处理干净一点，还不能扎嘴。剪了角之后，尾巴上有根刺也剪掉。切刀把虾头剪开，捏一下，头上一堆杂碎就出来了。顺道也就把虾肠扯掉了，再把虾背剪开就好了。虾头上俗称虾黄的腺体，口感是非常鲜美的。可这种处理方式就不能留了，不然待会儿一炸就飞出来了，弄得满锅都是，不好收拾。再过遍清水，用厨房纸尽量把多余的水分擦干，水分控得越干越好。材料就这些了，控干水分的土豆和莲藕，姜葱蒜和几个干辣椒，青红椒切块，增加点颜色和焦香。洋葱丝、葱叶和香菜都来一点。热锅下油，先把油烧上，最好先炸素菜，少量多次的加入一些玉米淀粉，抛匀，让它薄薄的裹上一层干粉。用玉米淀粉它不容易粘连，其他的淀粉就很容易糊在一起分不开。油温到了180度就可以下锅了。进去了之后就不要动它了，要表面的淀粉先定型，有个1分钟左右，就用筷子把粘在一起的分开一下，保持中上火力，炸香炸透就行。我用了差不多7、8分钟吧，火候和用量不同都会有区别的，重点是要看状态。像这样推动起来感觉很轻盈了，开始浮面了，表皮还有微微的焦黄，说明就可以了。是不是看着就金黄酥脆？火不要关，这边往虾里加一点点盐给个底味。同样的，少量多次加玉米淀粉进去，摇匀，倒进油锅里。要注意了，可能会崩油的，用漏网挡一下，过了这会儿就没事了。炸半分钟，定型了之后，用筷子把它拨弄散了。虾就很快了，有个1分钟左右就要捞出来了，不然就太老了。等油温抬升到200度以上，再复炸10来秒，把虾壳抢脆，就可以捞出来。把所有杂物倒在一起备用。再来把锅烧热，放进去一点刚才炸过虾的油，这时候的温度很高，关火先降温，再下姜葱蒜，用个小火爆香。干辣椒容易苦，要后下。再来2勺灵魂干锅酱，推开炒散。这个菜基本上就是干炒的，而热量和香气的传导就是靠油来进行的，所以油是必须要多一点的。嗅到香气了，青红椒进去，改大火炒，把锅温提上来，再把杂物回锅，快速翻匀了。沿锅边蘸进去一些花雕和生抽，激发出香气，同时把锅温拉下去。酱料的咸味已经够了，只要再给点糖和味就行。最后放香菜、葱叶、熟芝麻，翻匀就可以了。看，不会有洒水分的，看得见的干香。烧热一口砂锅，垫上洋葱丝，炒好的菜再铺到面上，多余的油和味汁会沉到底下，底下的热量会继续烹煮洋葱，洋葱的香气往上升，反哺给其他食材，很巧妙的设计。所以这个菜会越吃越香，越吃越好吃。再来点熟芝麻和香菜叶点缀一下，带着声响，冒着热气的上桌。刚才那点小麻烦又算得了什么了？先来个虾，看着就好吃吧？皮壳是脆脆的，内里是爽弹的，根本不用去壳。这莲藕和土豆也是吸足了酱料，在干锅酱的加持下，显得特别的香浓。哎呀，不说了，我是阿里，谢谢你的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